Hello， 小伙伴，大家好，我是大冰块。只有这里才有大飙车最全的拆车视频，还不快来了解一下？我是比较喜欢它这种起步柔和的这种调教，它不会让你感觉有突兀的感觉。底盘这个车呢，真的是有惊喜，里面还是一个柳边景，像纸一样的薄啊。Hello， 小伙伴，大家好，欢迎回到这一期的大飙车。那我是薛俊峰，当然也是那个只会说真话大冰块。今天呢，就到了这台上汽通用50凯捷试驾环节了。开起来之前呢，先跟小伙伴去分享一下原地的力矩。我们依然是老规矩啊，清零，然后我们的固定点啊已经固定好了，轻轻的勾住，然后原地匀速90度来测一下它的原地的力矩。其实这台车呢，它的方向盘是比较轻的，因为开起来的话就不会让你感觉到那么的费劲啊。当然了，这个是我的感受，还要看一下数据。好，那从数据上来看的话呢，原地力矩是1.276公斤，就是这辆车在标准模式下面的一个原地的力矩。当然，这台车呢，车机设置里边呢，一共是有3种模式啊，分别是舒适的、标准的和运动的。我刚刚测试的呢是标准模式，那标准的我们是会在我们的积分榜里面呢会有相应的分数的记录的，当然我们还是会分享另外2个力矩啊，跟小伙伴去分享一下。好，我们现在呢把它调到舒适的啊，我们再测一下，继续清零，然后呢轻轻的勾住啊，能够感觉到比刚才是要轻一些的，但是呢基本上差别不大，1.228公斤，很相近的啊，还是会比标准模式是要稍微轻一点。我们再调到运动模式来看一下，清零，然后呢轻轻的勾住。在运动模式下面，看看它的原地力矩啊，明显就沉很多了。好，1.413公斤。当然呢，我这个车开的时候呢，我是比较喜欢放在标准模式或者说是舒适模式下去开的。好，这就是原地的力矩。那么现在呢，就把这台凯捷开起来，跟小伙伴去唠叨一下这台车在城市驾驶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感觉。好，那么现在就把这辆凯捷呢开起来，跟小伙伴去聊聊城市驾驶一个感受吧。那现在的50的凯捷呢，只有一个发动机的配置，是一个 1.5T 的发动机。那它最大的功率呢是108千瓦，那最大的扭矩呢是250牛米。对于 1.5 排量来说呢，这也算是相对比较中规中矩的一个动力吧，是因为它的确和1.4T 的大众的 EA211 的功率是非常非常相近的。大众的话呢是110千瓦，同样呢是250牛米啊，几乎可以说是一模一样的。当然这台车呢，变速箱呢是有2个配置，一个是6速的手动，还有一个是 CVT 的啊，就是模拟8速的 CVT 变速箱，也就是我们的这一款。CVT 变速箱呢，总的来说啊，就我们开过这么多车里面呢，都没有什么太大问题。那除了这个丰田那个 CVT 变速箱啊，它有一个齿轮，就是推着很爽，但是呢，它会咯噔咯噔，就有闯的感觉。这个呢，它的 CVT 变速箱呢，还真的就是非常传统的液力变扭器的那种形式。所以说你在起步的时候，你感觉到唯一的就是稳，起步这一块做的是非常好的，并且呢，它的油门呢又没有那么的敏感。虽然说呢，叫做有没有劣势，就劣势就是让你感觉这个车吧，不是一踩就蹭蹭蹭往前窜。这个很多日系车啊，都是特别喜欢调成这样，就让你感觉车特别有劲儿。但是实际呢，其实会让你感觉这个车吧特不舒服。对于这个车而言呢 ，MPV 嘛，是不是？稳点呢，我觉得挺好的。我是比较喜欢它这种起步柔和的这种调教，它不会让你感觉有突兀的感觉。底盘这个车呢，真的是有惊喜，它的调教真的是出乎这10万块钱车，并且是一台 MPV 的标准之上的，这个是特别让我吃惊的。就像我昨天跟着冰块玩转车的时候，跟小伙伴去聊，说实话，心里面50，对不对？虽然说呢，有着这个神车的光环，什么秋名山啊，等等等等，这些东西是梗，是不是？但是呢，10万块钱，是不是价格在这摆着呢？这么大个一 MPV， 你说能调出什么样来呢？但是真的开上以后呢，
这个底盘的质感是特别让我意外和吃惊的，真的包含了很多的这种厚重感和质感在里面的。当然说呢，这种质感肯定没法什么跟德国车 BBA 肯定是没法比，但是它一定是要比我们开过那么多的日系车的底盘是要强挺多的，并且呢，它底盘的这种滤波能力也是可圈可点的。它底盘所有的一切都是在这个价格之上的质感。小伙伴说：“哎呦，这车让你说的上天了。”这也不可能，对吧？车呢都有优缺点。说说底盘的缺点啊，第一呢，侧面支撑啊没有那么扎实，对吧？一个 MPV 怎么您还讲叫劈弯去啊？这个是不可能的。所以说呢，这个转向这一块呢，并没有给你带来特别灵活的感觉，这个是没有的。它是属于比较柔和的方向，属于是比较稳的。所以说呢，这台车在开长途的时候呢，就是这种稳定性啊，是比我预期是要好的。还有一个小缺点呢，就是它的后面的悬挂呢是稍微有一点拉不住，就是当你有过大的减速带啊，比如大的这种井盖的时候啊，后面这种高动态的时候有点拉不住，就是后面稍微有点颠。除此之外，真的啊，就是这台车以这个价格来说，并且是一台 MPV， 挑不出毛病来，真的挑不出毛病来。虽然说啊，还得话比不上 BBA， 但是真的比一般的日系车是要强太多了。这个底盘是我对于整车所有在动态这一块感觉最好的一块。当然啊，这个好呢是有一个价格区间的啊，就说10万块钱这个档，真的好，真的好。当然呢，现在依然是一个畅通的路段，我们先来试一下啊，这个半途加速。好，我们现在依然是把速度呢控制在60公里每小时，那它的转速呢1500转，是一个普通的模式。我们1、2、3，来，4800转，4900转，5000转。好，不能再开了啊，已经达到了这条路的限速了。声音，小伙伴们相信应该是能听出来，高转速发动机的声音是比较大的，并且呢，这台车的确没有那种让你感觉到特别刺激的推背感，这个车是没有的。整体来说，这个动力啊，的确不是强项，说够不够用？肯定是够用。当然说呢，您要是真就想我要开 MPV， 我也得跟开辆宝马似的，跟人家去刚去，那您换个阿尔法是不是？大 V6等着您呢，那个是动力，没得说。但是呢，对于中国的这种路况情况下，开台 MPV 呢，我不太会有那种我得比你起步快，我得比你跑得快。起码说啊，这个100公里以下正常驾驶是没问题的，它不会说让您觉得说好慢的您接受不了，也没那么夸张。10万块钱的 MPV 能够做成这种的程度来说，真的可以了。美中不足就是动力呢有点怂，对吧？优点绝对是大于缺点的。当然还有一个缺点啊，我得说一下，发动机的震动比我想象的话呢是要大一点，噪音我觉得都是可以去忍受的。这台车呢，发动机只有在超过2500转之上，比如说现在才2300都不太听得出来，咱才3000吧，基本上到3000转的时候，进来了，这个是比较明显的。我们说正常的这种力度去开的话呢，它基本上在1500到2000转之间的这样一个转速呢，它的震动感，尤其是在高负荷输出的时候呢，会明显一些。再总结一下大致的优缺点啊，底盘的质感，这个真的是好。动力呢，的确是一个短板，正常代步开绝对够用。它还有一个Eco 档嘛，当然我呢也是尝试过去摁着去开啊。当然说呢，这东西见仁见智。如果呢您是一个特别慢性格的开呢，这个 Eco 档呢也不是没有问题，只不过油门呢会更迟钝一些。比如说我在现在这个普通档的时候呢，踩下去油门，它可能跳到2500转，你摁到这个 Eco 模式的话呢，它可能就一直在2000转。当然呢，这个运动模式啊就是一个相反的，运动模式呢就会跳到3000转了。当然说这个车的运动档啊，说实话呢，我基本上是不太会挂的。开 MPV 是不是后面有老婆有孩子有老人，您还真是跟人拼命去啊，就踏实中间这条道，高速100公里120公里啊，直着开，一家人开开心的得了，挺好，真的。
现在呢，这台车呢，大部分是我一个人开的，油耗呢基本上是在8.5到9个油之间，我认为还可以，对吧？1.5的排量，8.5个油，9个油，然后呢，这么大个一个 MPV，当然呢，这个满载是什么样呢？这不知道啊，就是理论来说，推算一下，估计可能再多1个油到0.8个油应该是能够控制得住的，这是油耗。ACC 自适应巡航呢，它的刹车力度呢，我认为调的也是 OK 的啊，不会让你感觉新手一样哐哐哐油门刹车，还是很温和的。它是一个全区的自适应巡航，所以说呢，开这车长途用的比较多的话呢，我还是会强烈要求啊，买一个顶配真的挺好的，是因为这车呢，相对而言顶配没有贵太多。作为一台 MPV， 我觉得这个车跟这个价格相比，我们说从静态和动态这块来说，真的是很对得起这个价格的。行，今儿呢试驾环节就聊到这儿了，紧接着呢就是一些相应的测试，那我们一会儿测试再见。好，那接下来呢就是一些常规的测试。那我们第一项的测试呢是发动机噪音的测试。车呢已经完全的热车，然后我们的噪音仪呢和发动机呢是垂直20公分。我们来看一下，这个发动机的噪音到底是多大？最后定格在了67.5分贝。行，这就是发动机噪音的测试，当然是一个怠速的状态。接下来呢要进到车内，然后看看这台车2000转它的噪音是一个什么样的状态。好，那接下来呢就是车内的噪音测试。那我们依然还是把分贝仪放在方向盘的正上方，然后呢2000转的转速看一下它的噪音啊是一个什么样的状态。好，那最后呢是定格在了51.9分贝，就是车内2000转的一个噪音的值。它这油门呢算是比较好踩的，我可能就踩了2次吧，基本上就能够适应它这个油门的力度，并且能够非常准确的找到2000转的这样一个转速，并且呢转速维持是很稳的。好，这就是车内噪音的测试。那我们现在呢去下一个测试看一下。好，那接下来测试呢是发动机震动的测试。那这台呢是一个排量为1.5升涡轮增压4缸横置的发动机，所以呢我们要纵向的去测试，看一下这台发动机的震动值啊到底是多少。那最后呢是定格在了1.9米杠秒平方的时候呢停下来了啊。好，这就是震动的测试。那我们现在呢去下一个测试看一下。好，那么接下来呢就是漆面色差的测试。当然我们依然是老规矩，我们现在以井盖的中央作为一个基准点的取值，然后我们再绕车1周呢分别测试不同的位置，然后再跟小伙伴去说一下这台车漆面色差是一个什么样的状态。好，我们首先中央去取一个基准点。那这台车呢最大的色差值呢是0.83，也是在前面杠皮的位置去发现的。因为一般的车来说呢，前后杠皮的色差相对而言会比较大，也是因为对于整车的喷漆来说的金属材质，它的喷漆的温度啊、环境啊和它前面这个塑料杠皮是完全不一样的，所以说一般来说呢都会有相应色差。那我们在其他的位置呢，门板啊，然后呢后门啊等等这些位置呢测的是比较准的，最小我测到过0.04，那基本上是在0.2上下，这个数值是比较多的。其实整体来说，它的色差控制还是很好的。好，这就是漆面的色差测试。那我们现在呢去下一个测试看一下。好，那这是我们最后一项测试，就是车辆大灯通光量的测试。当然呢，这台车呢是一个顶配，所以说它的远近光都是 LED 的形式。来看一下它的这个照度啊是多少。好，那最后呢是定格在了5030勒克斯。行，这就是我们最后一项测试的。当然呢，我们从明天开始呢，就跟小伙伴开始去聊聊这台车它里面到底是什么样。当然，我们无论是从昨天的跟着冰块玩这台车，还是今天的试驾呢，其实这个面上啊，真的啊，就是该怎么说怎么说。10万块钱作为一个 MPV 而言，能够做到这种程度，真的是可以了。但是呢，这也仅仅是面上。但是对于我们大标车呢，一定要看它里子到底是什么样的，就是我们之后几期想跟小伙伴去聊的话题。好，今天呢这台凯捷的试驾环节呢，跟小伙伴聊到这儿，我就是那个不用看别人脸色，自己车自己做主大冰块，当然也是那个只会说真话的大冰块。那我们明天这辆凯捷的拆车我们再见，拜拜。那今天的节目呢就到此结束了，还是非常感谢小伙伴们的观看。那我们在这里的视频呢，会跟我们微信公众号的视频会进行同步更新的。如果喜欢我们的视频，别忘了点击下面订阅，当然呢还要关注一下我们的公众号大飙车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